我想伊老太家介绍耶稣歌曲呢，这个歌名叫做阿妹。阿妹是乜人？阿妹是我妈妈。耶稣阿妹写嘅故事呢，也等于就会写我妈妈也一生人嘅故事。好，我妈妈也有相当一个相当上土嘅严重嘅重听内容。做乜嘅呢？因为在他有7、8岁嘅人很细人嚟噶吓，有一摆佢去家學去上場，在學嘅一個當中呢，唔拄好跌倒，耳光去挫傷、受傷到流血。但是在嗰樣時呢，也根本係一件小事小個事情。第一，因為佢係妹嘅第二，因為佢嗰樣時也冇按到嘅醫療資源，所以呢。流血就拿衛生紙血流出體出來點點，冇看醫生，都還要發火流膿，你冇看醫生，都壓下來，才會造成佢咁樣嘅耳聾，中度的聽障。我記得我很細時候，特別因為從細就習慣講，老媽媽講話要動態上啊，佢這樣躺喺度。所以我特別我一種想法就講，當單純的想法就講，我媽媽死嘅可能較安心、較快樂，因為樣佢談唔到、當到安尼個煩惱嘅事情、悲傷嘅事情、唔歡喜嘅事情，佢談唔到。普通話講嘅眼不見為淨，對不對？耳光冇聽到，要知道當很平和安尼。我想法一直係安尼，但是還有我才發現到講。其實並唔係安尼因為這個時間呢受了當多聲音，所以佢分享唔到別人嘅喜怒哀樂，所以呢反而啦，但係我知道講，這個世界其實係孤寂嘅，其實是寂寞的，所以呢，我就寫一條歌誒，像我媽媽一生人嘅故事，阿妹。從細學起思昂茶，跌到耳公耳聾聾，雖然多年行過來，成敗也無法輕判，但是你的總愛過，你的總愛過。當日家嘅量，無言好大幫，一切靠一家，雙兩是三個，偏去愛原來，兩代就長長，多多將會存過。年來年年去，也個春天不知地內邊，年年60悠逝，將春結來年年去，春天年年來年年去，也個春天不知地內邊，年年60悠逝，將春。
月无言通好来，惩罚也无较深盼，但是你来总爱过，你来总爱过。一家富人家，当一家的量，好大帮，一切靠一家，算命先生讲，天气爱忍耐，命淡出脏脏，道路怎会存过？乱延延去，行到春天不知边来边，人言玉石悠悠是，像春叶来边延去。春天延延乱延延去，行到春天不知边来边，人言玉石悠悠是，像春。人言语，春天延延来延延去，那个春天不知地来边，人言玉石悠悠是，像春叶来延延去，春天延延来延延去，那个春天不知地来边。人言玉石悠悠是，像春。人来人言语，那个春天